萧条啊，上海滩关了，日山免税关了，西北邮便村关了，唐宫关了，唯一一个星巴克还在。大量的老百姓在接下来的这几年会在楼市当中接受沉重惨痛的教训，这就是我们的投资者教育，就是你必须撞了南墙了，你必须吃了亏了，你才意识到，对吧？没有只涨不跌的东西。你们有没有发现一线城市现在已经全都扛不住了，对吧？北京、上海、广州是不是全都扛不住了，同志们？所以连中国现在连一线城市现在都已经开始扛不住了，你就应该知道接下来是什么形势和局面。对于楼市，好吧，不要再有奢望了，不要再有幻想了，放弃幻想，面对现实，对吧？因为你说一线城市最抗跌，现在连一线城市都扛不住了，接下来我告诉你，全国就是加速往下的一个趋势了，同志们。为啥你要明白一点，就是说所有的人是不是也都盯着咱们国内的一线城市，当所有老百姓也都发现，我靠，说北京、上海啊、广州也都在减产，你说对于他来讲，对于他的心理来讲有没有影响，对吧？这个对于大多的老百姓来讲，心理是有极大的影响的。所以很多什么现在你看有的人啊犹豫不决，说房子到底卖还是不卖，对吧？啊，因为卖，哎，这个没卖的高点，对吧？当然还有一些人是本身就是要割肉的，对吧？对于要割肉的人，他内心一定是不想卖的，他一定是希望说房价反弹的。但是你觉得房价怎么反弹？房价稍微一反弹，我告诉你，一批抛盘是不是就出来了？深圳也会降一半吗？深圳某些地方，我告诉你，它就一半。深圳现在有一些地方已经都降了，恨不得40%了，这才刚开始。没错，所以现在你要说全国的整体的房价呀，回到15、16年，其实是我认为是没有问题的。现在呀，上海的房子呢，已经到了要打5折才能卖出去的地步了啊！我在上海做贷款这么多年了，也认识了不少房产中介。有个中介和我说呀，前几天他有一个客户要卖房，急用钱，得立刻拿到现金。300万的房子，本来呢是要卖到200万的，根本没人卖，后来呢又降到了150万，就卖掉了。300万的房子直接腰斩，现在难道真的要靠降价才能卖得动房吗？换成是你，你舍得吗？全国的房价是不是崩盘了呀？你也听说这个消息了呀？对，上海那房价听说是。最强的学区房听说过吗？听说过。学区房可是刚需啊，你知道上海最强的学区房多少钱一平吗？20多万一平吧。那是2年前，现在呢？不知道。哼，告诉你一个非常痛人的消息啊，原来600万的房子现在跌幅已经超过了300万，20万一平的最强时尚学区房现在10万块钱一平，跌幅50%。那学区房都这样，那其他房呢？先说北京和深圳啊，北京和深圳也是跌幅超过1%，很多地区都是一样的。这只是说的是学区房啊，你们知道很多商品房吗？像北京啊、上海啊、广州啊，他们的跌幅程度有的1/3，有的1/5，有的30%。学区房啊跟商品房本身他俩的跌幅还不一样。那学区房这么刚需的房子，为什么跌得比商品房还要猛还要狠？是不是因为新生儿下降了？哎，对了，这只是第一点啊，新生儿啊跌到了956万，全国有5000所幼儿园关门大吉了。继恒大、融创、碧桂园等龙头地产后，中国又一地产巨头宝龙地产暴雷宣布违约，负债1636亿。暴雷开始蔓延到第二梯队，也就是排名20至50的这个梯队，地产公司接连出现暴雷，宝龙地产好像名气没有那么大是吧？但在业内也是响当当的。2022年的时候，房企排名它是48位，典型的第二梯队，也是地产圈里的老炮了，做商业综合体，建厂啊。江湖上人称北万达、南宝龙，总资产呢也是2200多亿，现在总负债1600多亿。宝龙地产官宣10月30日有一笔到期的1591万美元的美债到期，无法偿还，1500万美元数额不大，而且是美债是吧，居然就没有还上就违约了。怎么理解这个事呢？开发商其实无比珍视自己的美债偿还信誉，不到万不得已，实在是吃不上了，裤腰带就是勒得再紧，他也愿意还，我们个人有征信，开发商也有美债的偿还能力，就是开发商的征信，只要有一笔违约了，就会是连锁反应。房地产原本就是高风险行业，到期的没到期的都会接踵而至，那就会动摇公司存活的根基。宝龙后边还有25亿美元的美元债，宝龙是福建企业，闽商啊，做商业综合体起家的，总部在上海，在香港上市，
这样的原本应该是行业里面最精明的房企，会算账的应该是自保能力最强的房企，做商业起家的跟万达一个模式，有商场好像家底更厚实更有保障一些。那么现在1500万美元就爆雷了，现在的房地产整个行业都是这么个情况，都是之前突飞猛进，那2016年2017年靠不断的去加杠杆催生的规模，房价上涨的周期里面拿地为王，为了跑马圈地动用一切的融资渠道，融资渠道收紧的时候甚至不惜去高息，甚至各种形式的对赌，却满世界的融资，你不惜代价的去借钱拿地，本质上就是赌，赌的就是预期，赌的就是房价持续上行，市场持续上扬，现在的房地产这个态势，于是一个一个的债务崩掉。这套模式其实并不高深，和我们个人的借网贷是一样的，这个平台借2万，那个平台借3万，借了一堆，倒腾来倒腾去，窟窿越来越大，还不上了，也就是你个人的财务爆雷了。现在的房地产行业里边最着急的是谁呀？是开发商吗？不是，那是银行啊，是银行系统啊。这不连着开了几个会是吧？据说是碧桂园也参加了，三个不低于政策也出来了，给开发商出血，加大对房地产企业的融资支持，尤其是碧桂园们民营企业。我一直说这个房地产开发从来就不是一个行业，它是一个体系，房企和银行是密切相关的，房企爆雷了那等于进了 ICU， 再不救人走了，那一堆的坏账烂账就落到银行头上，所以得救得输血。那问题是现在的这个行情，这个房企还有多少救的价值？它还有抵押物吗？还有偿还能力吗？因为没有抵押了，偿还不了了才爆雷的嘛，那只能是无抵押的给贷款，这样的输血只能是救急，让房企死不掉啊，先迈过眼前这个坎儿。那问题是输血什么时候是个头啊？现在的问题是房子卖不掉，地空着在那儿不敢动，开发商没有造血能力，所以最终还是要落到把房子卖出去，快速的高价的卖出去，韭菜们得接盘，这样才能重新的实现高资金流转。那现在韭菜长得太慢了，断档了，割不着了，模式不会改变，也没有改变的迹象，所以还是要手机屏幕前的各位老铁们再努把力把这个盘子接住，不然后边这个第二第三第八梯队都会出问题。中国楼市遭遇寒冬，百城二手房连续19个月下跌，其中北京上海房价降了数百万仍难成交，专家指经济危机下房价持续下跌的趋势难以挽回。上海房产从业人员说，如果你光从网上看房价，你是完全体会不到目前上海楼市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现状。今天我和几家房产公司的老总在一起喝茶，他们都说连市区都扛不住了，普跌了20%多，更夸张的是有的业主着急卖房，半年内从2400万的价格一直降到1600多万，降了整整800万，眼看要签字了，临表还被客户来了一大刀，在签合同的时候这个手都在抖啊，郊区更是如此，本来就没有市区抗跌，挂了4个月的房子从580万一路干到400万才能卖掉，简直是惨烈无比。中国房地产指数系统百城价格指数的调查数据显示，11月全国100个城市二手房房价按月跌幅扩大到 0.56%， 连续19个月下跌。房价下跌的同时，挂牌售房量暴增。据诸葛数据研究中心的监测数据显示，11月14个重点城市的二手房挂牌量同比上涨 96.18%。 以北京为例，10月下旬贝壳找房的数据显示，北京的二手房挂牌量在 14.4 万套左右，到11月初已有近17万套，创历史新高。据路媒报道，北京二手房市场溢价空间增大，买家开口就砍100万元仍难成交。北京直播主小齐说房，我有一个粉丝大哥，本来想把他自己住的房子给卖了，然后再买一套置换改善一下。他想卖的这套房子8月中旬的报价大概在950万左右。小齐说房表示，8月下旬房市行情急转直下，如今这套房降到830万，买家还说再等等。大陆金融专家施进，现在已经整个中国的房产市场出现断崖式的下跌，下跌的趋势一旦形成而加速的时候，大家的心态就是止损，你降价我降价，形成一种踩踏，买家在这样的情况下就是更加的谨慎，也在观望，想以更低的价格买到好房产。
前大陆资产管理公司首席合规官梁少华在北京的房产也降价挂牌出售，但一直无人问津。前大陆资产管理公司首席合规官梁少华，现在中国经济整个宏观经济形势都不行，大家都不挣钱，然后失业，外贸也不行，谁着急去买？房地产在下跌的趋势下，大家在抛售，像股票一样，跌了就赶快卖。它是一个趋势，谁也阻挡不了。中国经济急速衰退，这是成都富士康现状，公价白菜价，大批人被迫离职。大厅里面也看不到有面试的人，这招募中心门口也是冷冷清清，再也没有了往日的辉煌。这周富士康招工的工价依然是不理想，同工同酬加3块钱每个小时，返费也是基本上也没啥返费了。不仅工价低，而且看这几天的这个招聘形势，感觉好像随时都要停招的样子。如果派遣工也停招了，那么成都富士康派遣工就是彻底熄火了。叶城派遣工是已经停招一个多月了，红转派遣工也是停招了大半个月了，现在就只剩一个 ID 派遣也是要停招的样子。现在成都这边的工价形势实在是不理想，真的你无法想象成都富士康对成都本地这些工厂的工价影响力非常大。富士康只要不招人，那么这边的电子厂的工价基本都很低，返费提不上去，但是富士康一旦开始招聘，价格提上去，那么成都周边不管它大大小小的厂区的这个返费跟价格都会提上去。但是现在成都最大的3个电子厂都快熄火了，这对于成都本的找工作想进厂的小伙伴真的不是个好消息。富士康发了工资之后，会有很大一波人被迫离职。这是郑州富士康员工说，2023年马上过去了，分析下今年富士康情况，今年富士康是我有史以来见过最差的一年了。今年苹果15的订单呢，受华为 Mate 60的影响，却是今年苹果15整体销量下滑，并且印度工厂今年已经投产了苹果15。据悉苹果17要在印度完成全球销量 40% 的订单，也就意味着以后中国大陆国内苹果订单呢要减少很多。同时不单有富士康、昌硕、华硕，包括力臻他们以后招工需求呢也不会太多，就意味着工价已经降得更低。这次富士康的返费到期续签政策只有2500，而且还需要干到年底，很多人都不想续签。如果政策可以坚持干到2月8号或者2月7号，随着工资一次性发放，虽然只有短短2个多月，但是2000多就意味着有更多人今天拿到返费之后呢选择离开，然后再去找中介换个其他工厂。目前来看的话，郑州基本没有招工的工厂，港区郑州这边机势没有，只能去外地。外地来说的话，是说现在也在招人，工价只有22，虽然是10号直发，但是工价也很低，所以现在的经济形势非常的不好，打工人找不到工作，工价又低，已没有活路了。富士康的寒冬真的来了吗？富士康发通知，马上又有2万多人离职没有工作，这些人又该何去何从呢？他们后面可是千千万个家庭的支撑啊，难道我们离了富士康真的就没有其他出路吗？作为一个给中国解决百万就业的工厂，你们真的想要把它逼走吗？我们从以下几点原因分析一下原因。首先，富士康每个月7号发工资，百万员工从无欠薪。然后，那么我们国内的工厂呢，你上一天或者上一周企业不发工资的一抓一大把，再加上富士康每年税收和就业都是中国500强的企业，相对中国实体经济、对中国制造业有巨大贡献的企业，那么我们应该为他们点赞。它的间接直接上班人员达到百万，第三产业间接供应商加起来搞不好都有千万人的供应链，真的要他逼走吗？那么后期我们的中国制造业未来又看谁？